大家都在江边看热闹，你怎么瞧也不瞧啊？心中的正事还干不完，哪有闲心看这种无聊之事？你心中的事能不能告诉我呀？我只想在此架桥，可一个人怎么也挣不到那么多的钱。这不正好，大江中女子也是为了造桥才在这里用此法集资，你与她的愿望是一样的，何不去瞧瞧？真的，快走吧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快，为什么再拿些银子来？老爷别扔了吧。啊，怎么了？现在不扔真不太可惜啊，快回去拿去，这点银子算什么？快回去，快回去，快拿去。哎，怎么都上船了？就这女子真肯用这银两造桥，那足够了。哎，真邪了门了，怎么都这么准的？这没银子掉江，不是老爷我白忙活了吗？老爷你别急，这小船怎么能经得住千钧重载？一会儿就沉，船沉，银子落水，一约落水之银，不就成了老爷你的了？嗯，扔啊！哎，使劲！哎呀！后生，我这胳膊，你为何不试一试啊？万一击中了，这连人带银，不全都是你的了？我这都快造不成桥，我无心娶妻。只要这姑娘肯用这钱造桥，我到时出力就行了。哎，我看你这后生身上也有些银两，你的这些钱不也是为了造桥的吗？扔一扔也是为了凑份钱嘛。前辈说的是。好。躲开躲开，就在这儿。躲开，我只为凑钱，不想击中，就这样吧。陈娘子真能胡闹，明知我不能与凡人配婚，却开此种玩笑。不行，看来本官这次非得强娶了。来人，咋着？划船前去把那银船推翻。是。姑娘，这后生击中了，我将此人给你送江过去。我不去，我不想娶妻。我这扔半天，这想这事，哎，真是。哎呀，怎么进了？咱俩在那儿呢。啊，那是神仙啊！哎呀，把那个神仙二着都进了，进了。原来是隐哥转世。这吕洞宾与我恶作剧，无意却在此让我再见隐哥来世之身。阿弥陀佛！哎呀，原来是委托石匠，怪不得有这么大的福气呀！不不，我只是为造桥凑钱，绝不是想成家。哎，为何不愿成家呀？我是信佛之人，我对佛祖起过誓，非用自身之力造座桥才肯成家。今日全是姑娘的功劳，我不能对佛祖为誓。这姑娘也是有言在先，谁击中就以身相许。君无戏言，你总不能让姑娘言而无信吧？春阳子，身为八仙，却与佛门开这种玩笑，难为我太不应该。
谁让你不显菩萨真相？怪我吕洞宾无礼了。你们两位可知这位是谁？此乃观世音菩萨。怪不得总觉得眼熟，原来是菩萨降临了。哎呀，老汉缘分不浅呐，能亲眼见到观世音菩萨，菩萨保佑。老人家请起，老人家快快请起。今日能记得如此银两造桥，有你一份功劳，从善积德自有福报。今日我赐你膝下一子，如何？菩萨保佑，菩萨保佑啊！老乡们，我见到观世音菩萨了！老乡们，我见到观世音菩萨了！哈哈哈哈哈！快跑！哎呀，菩萨，菩萨保佑，菩萨保佑！哎呦，哎呦，快走走走走！哎。都是昧着良心偷机取巧，榨取百姓所得，现将钱财归还于乡民是理所应当。不义之财不该据为己有，早晚也会招致祸害，丧失一旦。你们该当醒悟。我们醒悟了，谢谢菩萨，我们醒悟了。身为百姓父母官，不为民办事，反倒搜刮民脂民膏，现又意欲推翻我的船，图财害命，真是咎由自取。你们愿随波而去，还是愿反省自身，洗心革面，为百姓做个好父母官？哎呀，哎，菩萨，菩萨，菩萨饶！我一定洗心革面，做个好父母官。是啊，菩萨，啊，菩萨，多多点化。菩萨，菩萨，韦陀，你造桥之愿如此坚定，我已耳闻目睹，造桥之事就交于你了，万望精心设计，从速建造，以了心愿。至于我所言之事，委托绝无非分之想，能遇菩萨能随我造桥心愿，已是三生有幸。吕洞宾所言也有道理，菩萨普度众生，应该为人师表，言而有信。待你造好桥后，我再来见你。递块石头来，快点上就完了。哎，来住。哎呀，给我。哎呀，看看，哎，不容易啊，看看看看，我们亲手建的大桥啊。哎呀，这桥好啊，快来看一看，看看韦陀。哎呀，好好好，哎，啊，来，走了，接着，哎呀，真好啊，快看，
子孙后代呀、啊！哎，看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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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是啊，大家快上来看呐！这边，这回我们要过对岸去，可就方便多了。是啊，姐呐，要么整天摆布。好啊，好啊。人呐，这河水。哎。瞧，建好了。哎哎，快看那边，快看那边，多好，多好啊！哎，就是，哎，韦陀晕倒了，快看，啊，韦陀，哎呀，韦陀，怎么韦陀，快起来，韦陀，醒醒，韦陀，哎呀，韦陀，哎，醒醒，韦陀，醒醒，韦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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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这孩子真是累的呀！韦陀呀，韦陀，韦陀，你醒醒！哎，韦陀，哎，你们看，啊，菩萨，菩萨，又欢迎菩萨，菩萨，菩萨显灵啊！菩萨，观音菩萨，观音菩萨，韦陀为造桥晕倒了，救救他吧，救救他吧！救救他！啊！哎哎，韦陀呢？啊，韦陀在那儿，在那儿。韦陀！哎呀，菩萨保佑！韦陀无事。韦陀一心向佛，积德行善，不谋私利，为民造福，佛缘广大。我正是来接他，尹哥。当年的尹哥已转世为韦陀，他怎么会记得自己的前世之事？哎呀，你真记不起来了吗？这就是当年与你朝夕相处的妙善呢。妙善，你我都已修成正果，不要再提凡间之事。当年亲人现在如何？他们也都修成正果，在天界各享其乐，不久都可见面。Thank you.
这是降妖宝杵，佛祖以奉你为护法神，护守普陀山。现在，无论是在普陀山，